What's up, gamers from all around the world? My name is Thomas Olga， 我是来自美国游戏玩家。我教大世界，我要教大家怎么打开这个欧尔丁峡谷鸟望台啊，就在这边。OK， 好，所以呢，刚进来的时候就会发现，我们就是打个不开。那具体怎样呢 ？OK。那开始之前，希望我能得到朋友们的3连。亲爱的朋友们，如果这一期视频有帮助到的话，希望能得到您的3连和订阅与关注哦。如果后面又看到我的攻略的话，那相信这一期视频一定再次帮助到朋友们。那废话不多说 ，Let's go！ 所以看到其实这个是一个盖子，也就是说我们可以从里面。从最上面然后弄下来，所以最好的方法就是有一个火箭站在这个位置。不是看对话 ，OK， 然后飞起来 ，OK， 然后就继续爬上去，再爬上去，再爬上去，再爬上去啊！我是有2圈，所以大概2圈半应该是可以的啊。好了之后，我们就直接从里面掉下去。OK， 然后小心不要被摔死，然后我们就直接调查这个就行了啊。调查之后门其实就开了，就 OK 啦。好，那么各位加油啊！需要在下一个视频能够继续帮助到大家，感谢，拜拜。